Yes, we have a new vacuum cleaner again. So I bought this three to 5 days ago. So 5 days ago I bought a new vacuum cleaner so that I can make comparison video between what I bought previously and this new Xiaomi. They call it Xiaomi lah, but when the title says new Xiaomi VC20, but when it comes, the box say Dyma handheld wireless vacuum cleaner. So actually whether it's Xiaomi or not, I think question mark. So it's called in Mandarin 华语叫做德利玛 So 问候我妈妈德利玛 Okay, so I shall try to be 用华语来跟你们介绍这个新的吸尘机，因为我觉得反正新加坡式华语也很溜嘛，不如我用新加坡华语来掺点英文，来跟你们做介绍。所以这个视频全程都会尽量用华语，然后除非是有一些解说是用英文的话，我觉得比较适当，在新加坡给新加坡的观众看，要不然就用华语吧，用我们新加坡的华语，是用 Singlish。所以我接下来会开这个小米的吸尘机，给大家看一下里面是怎样的。OK， 这个是我在 Q10 买的。Q10 买的时候呢，这架小米的吸尘机，我猜是我买的时候好像是忘记了。我会在那个视频的下面放一些连接，那个给你看一下那个连接上会有我买的地方，在 Q10 买的那个地址。OK， 这个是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就是说我通常吸尘机有两个 adapter 嘛，两个插头，一个是那个毛刷，一个是普通的那个吸缝角的那个所以它的这个设计是说，这个毛刷就藏在这个缝角，这个吸管的藏在它的就是在一起的 two in one， 我不懂要怎样按出来OK，so 我需要那个毛刷的话，我就一按就收进去，一按就拉出来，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马上吸，用这个毛刷，然后收起来，就马上用那个吸缝的那个口，所以这个二合为一的这个头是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在设计方面。adapter 是插头是三角的，是因为新加坡是这个是英国式的3个 pin， 至少不是我们新加坡通常收到的都是如果是中国的话，中国直接来的话是2个 two pin flat adapter， 说是2个扁头的，这个是说明书也是英文的。然后，
小心在里面在里面按到，然后马上启动，差点把那个毛才没有东西被吸坏。所以这个就是那个 main 的，他应该把那个电池拿出来。我不懂电池是怎样拿出来的，他应该把电池拿出来，这样子的话，在盒子装箱的时候不会不小心启动啊。听到声音吗？电力在后面。说有两个 mode， 你这样看的话，你可以看得到，它其实有一点点被刮花的痕迹，我不知道在你的视频上有没有看得到，感觉上好像不是很新，可能被用过的感觉，这是可能会被扣一点分数啊。OK， 这个是主机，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还有多一个 adapter， 多一个插头，这个是我相信是在中国用的插头，所以有两个是件好事。如果你需要好像更大的刷头的话，它有给你多一个更大的刷头。然后它的这个拖地板的这根叫做什么呢？我也不知道叫什么了。总之就是长的那一根，还有那个抹地板的，这个就是关键了。这个抹地板能不能好好的把那个地板的那些灰尘头发，还有比较小的那个污垢吸上来的话，就要靠这个刷子了。这刷子到底有没有用？然后它的这个设计看起来还蛮宽的哦，至少对我来讲，好像比之前那一款那一款设计还更宽。然后它的品牌这边还是放Dyma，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放小米，明明就是 Dyma，所以跟小米可能是亲戚关系吧，只是至少你要让顾客知道他在买的是什么。然后这里呢，我不懂为什么这里用一个透明塑料，看起来蛮软的，而且这里也是花花的，有看到？而且这看起来好像撞到的话会很快裂，因为这里很薄，所以你吸尘器的话，你当然是要推着去撞，所以这块呢，我如果没估计错的话，会很快就会被撞碎。这有一个小轮子，在这两侧都有一个小轮子，后面一侧有一个大轮子，也不是很大轮子，所以我不知道到底这个轮子未免太小了吧？所以设计方面的话，这个拖把还有觉得有待加强这个是这里有一个换好像是换头的哦，这个是可以把头换掉，然后那个头感觉上还蛮好摸的，也不知道到时候试着拿来拖地板看看有什么不一样之处。现在我把它放回去吧，或者是这样放OK， 就这样 ，OK， 就这样放回去。所以
除了它一点小花花，你看这里都已经有一点点，那种刮花的感觉，所以如果是我建议的话呢，我当然是建议这个厂商会粘一块小塑料粘住，尤其是在一个透明的地方，这个透明的地方以后将会是大问题，你这样敲可能会坏，可能会裂。这个看到没有？锁跟反锁，这样我转就反锁，不是反锁，是解开，然后解开来了，我这里是什么都看不到啦，感觉上电池是不可以拆出来的。电池是不可以拆出来的，所以这个也许是好，应该是不好吧？因为如果以后电池需要更换的话，那我还不是要去找，我要找谁呀？所以我宁可是有如果你们可以看到我上一个视频测的另外一个。不如我拿另外一架来吧，来给你们看一下。另外一架的话，你看它的电池是在这里，是完全可以拆出来，而且可以坏的话可以完全买新的。这个是那个 Mini Helper，价钱这架小米的，差不多他们所谓小米的叫做。这架嘛，我好像买，差不多99块，这架才买78块，虽然是比较重，只是电池方面，我觉得还是要那种可以拆出来的电池比较好。这个虽然这个的强项，我觉得应该是在于，它很轻，只是它的力。各位观众，你看得到这个的另外一个问题吗？这架的另外一个问题，虽然它得到那个最佳设计奖，在人体工学来讲的话，这个 Power On 的那个 Power On 的那个按钮是凸出来的，就是说。我会很不小心就把它按到，如果放在桌子上，也不小心会按到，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不恰当的一个按钮，然后它是凸出来的按钮，所以很容易按到，所以这个我倒不喜欢，而且这个还要99Build 方面看起来是那个储存量是蛮少的，只是因为它是以小为卖点，小的话，这当然是这个储存量就会受到影响。Build 方面的话呢，根据他的那个视频，这个是他的 Build， 这个是那个我忘记讲什么了，叫做Harpa Builder 吧，应该是 Harpa Builder， 所以能过水，直接洗。哦，这个拆出来能过水，直接洗。对，就是这样。这个是我觉得设计还蛮容易，其实也不容易啦，只是说因为它这个设计呢根本都不能设计多一个开关给它，好像其他的好像 Dyson 这样按一个按钮直接出来，所以这个也是它的其中一个不好的地方。
让我们现在来试试它的那个 power 吧。等一下，我再看一下是哪里转进去。哪里？哦，拉对，这边转。OK，so 现在它的它的里面的电池电流量需要18个 volt，18 volt， 100瓦，100 watt， 然后里面的电池好像才500，电流是500 milliamp，500 milliamp。所以我先拿来这样试试看，这样看一下怎样吸力有多强。所以它还要对准。可不可以直接这样插？还是我直接这样插？不可以这样，直接这样插吧，直接这样插吧。第一个 level， 第二个 level， 我看我还是等到我下一个视频，我把3架Dyson 啊 Mini Helper 跟这个小米一起做那个 suction 那个 CV 的测试的话，我才可以做一个总结，看哪一架比较好。这架是赢在第一是设计吧，设计真的很美，很美观，很干净，然后感觉上轻啊。你 CD 你不可能靠着一个很重的一个 vacuum cleaner 来一个吸尘机来推啊，对不对？你需要一个比较轻巧的。然后这架小米的话，的确是蛮轻巧的。然后我可能还没充够电，所以我先充了电，然后让我拉近一点啊。我先充了电，然后我再做一个另外一个视频来做一个比较Dyson Mini Helper 跟这个小米，这不是小米Diema 这3个吸尘机来做一个对比，然后吸力还有它的吸得多干净来做一个测试，然后我们才可以做一个总结。总之 Dyson 是高价位，这台Diema 是99块，算是低的吧。然后还有更低的 Mini Helper 是更低的，就是我才买78，然后它这台 Diema 也没有给我一个Dustmite 的那个插头，所以现在单看我开箱之后得到的那些 accessory 的话，那些配件的话，那个 Mini Helper 还是给我更多的，Mini Helper 还是给我更多的，对，然后这款是胜在于设计和那个整个设计感，所以我将在下一个视频再见到你，请
要 subscribe to Uncle Dan 的 review。我们会尽量在我自己闲暇时间有空的话，多做多一点视频。然后如果有任何你觉得有更好的吸尘机适合我买的话，你可以在那个 comment 下面给我一个给我一个留言，然后给我一个推荐，看有没有别的那个手提的那个吸尘机有更好的，比这3架都好。OK， 就这样。